我用洗衣机洗鞋子，很多人说我懒，我想说有本事你也去试一下用洗衣机洗鞋子，你试过以后不一定会比我勤快。我给你们看一下洗衣机它洗出来的鞋子是啥样，就能省事，咱为啥不省点事呢？主要是洗衣机它洗出来的效果并不比我自己手刷的差呀，它比我自己手刷的效果还要好，因为它干得快，而且也不会发黄。它里面整个都是布满了这种雪尼尔的这种小触手哈，就像小刷子一样。鞋子在洗衣机里面转的时候，它会不停的去摩擦鞋子的，就好像是拿着抹布在擦鞋子一样。给大家踩个坑，最近很火的男人洗鞋袋我也买了，它的面料是雪尼尔材质的，里面模拟了刷鞋的过程。这是1个月没洗的鞋子，脏到包浆。洗的时候一个袋子装1只鞋子，可以避免磨损开胶。放点洗液，直接丢洗衣机里清洗甩干，看看清洗30分钟以上的效果。鞋带都不用解开，真的很干净，不用担心弄脏洗衣机。家里的鞋子很多，一个个刷真的费时又腰疼。除了很脏的网布鞋清洁效果一般，其他鞋子都可以洗得很干净。图方便的快去冲它。洗衣机居然能洗鞋子，本懒人从此以后再也不用蹲在地上刷鞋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用洗衣机洗出来的鞋子，真的太省事儿了，不用我自己动手，就算它洗的不是很干净我也认了，但是它洗的真的很干净啊，又干净，然后呢它干的又快，因为它甩干了，又不发黄，主要它不伤鞋子也不伤洗衣机。要把鞋垫给它抽出来好，不然鞋垫它洗不到，它里面是这种软毛刷，洗衣机在转的时候它就不停地摩擦鞋子，因为它是软毛刷嘛，它能够深入到鞋子的缝隙里面，连鞋底都刷得干干净净的。这个真的不是智商税啊，用过的人才有发言权，真的太好用了，只要用过一次以后就再也不想用手刷鞋子了。我不知道你们家鞋是怎么刷的啊，但我自从用了这个洗鞋袋，再也不用手刷鞋了，那洗的真是一个贼干净。方法很简单，你就把鞋放到这洗鞋袋里，再放点洗衣液，把拉手拉上，直接丢到洗衣机里，正常清洗就行了，滚筒波轮都是可以的哈。洗出来之后你就把它拿出来看一看，哇塞，跟还原新鞋一样的。它之所以洗得干净，你看看里面是雪尼尔面料的，而且是这种颗粒状的，它有一定的摩擦力，摸着还特别柔软，一点都不会伤害我们鞋面的面料。外面材质也是这种绒面料的，两侧还有透气网孔，洗完之后直接晾干就行了。颜色有几种，挑你自己喜欢的就行。你别看它价格便宜，还可以重复利用，性价比真的超高。哇塞，给你们推荐一下，这是我爱的鞋子，本来都是灰的蛮脏的那一种嘛，然后我就在网上突然看到这个网子，然后把鞋子丢进去，然后再丢到洗衣机里面去就行了。因为我屋里阳台不是蛮大，专门搞洗鞋子的洗衣机占位置，走，把它一丢进去，拉链一拉，里面丢一点洗衣粉，这把拉链这里一拉，这里还有一个保护拉链头子，这去洗了几干净了的货物，这比手洗的干净多了。洗衣服的时候把这丢进去一起洗，蛮好的。这10几年的鞋我算是白刷了，居然让我挖到了这种洗鞋神器了，妈呀，这也太省事儿了吧！就这个洗鞋套，它这个材质是雪尼尔的材质，所以呢放在洗衣机里边就模拟了咱们手刷鞋的。你看刷出来这个鞋真是特别的干净啊，用它刷出来鞋，而且不会开胶，不会变形，也不会磨损。用它洗出来的效果的鞋真是特别的满意，各个角都给你刷得到，包括鞋边啊，还有咱们这个鞋里边的鞋舌头，还有这个鞋垫都非常的干净，而且袋子特别大，最大能刷到50的尺码，收纳还特别的方便，带个小挂钩，不用的时候你直接挂起来，完全不占地方。打开新世界大门了，买了2个这种说可以放到洗衣机里洗鞋的东西，我老公说可能没有用，然后今天刚到我就试了一下，我觉得是很惊喜的，可能没有手刷的那么干净吧，但是我觉得已经够了，因为男孩子穿鞋子本来就挺费的嘛，也不指望他能刷得多好，就只要它不臭，然后基本的能干净，我就已经满足了。那我想想我都能后悔死不听俺闺女的话。那时候她2年前她叫你妈妈给你买2个洗鞋袋子给你洗，我就能去管洗，可能管洗鞋。你看看嘛，这个多干2年会活。你看这洗的可比我刷的干净，这洗了也不要贴纸了，也不要那啥子了。这是你看下雨天，你朝这一挂它就干了。你以前那洗了水啦啦的，你都不知道，就。